迎大家收聽基礎引進得分策略。先甲大家小解按考試的題型。考試分做3部分：聽力測驗、口語測驗和閱讀測驗。做下要用電腦來做。考試的時間攏總30分鐘。接落來，按只會就你個信息，甲大家小解所有的題型。那講很詳細地，更較多的口語能力認證的相關信息，請到按呢名參來念。你們按先來念聽力測驗的得分策略。聽力測驗分做2種題型，一種是單句理解，另一種是代數理解。無論按照哪種題型的題目，攏要清晰關鍵處。這2種題型的題目呢，我們都可以分作圖片題，還有純音檔的題目。題型1，單句理解，請你要根據你聽到的問題，選出比較適合的圖片或者是答案。每一題都是單選題，然後每個題目都會念2遍。我們不用等音檔，先看圖片，了解有什麼選項，讓自己有心理準備。接下來就是要注意聽題目的關鍵字。我們來看這個例題：下橋泥狀土是竹做的物件。這個題目的關鍵字就是竹子，竹就是竹子。哪一個是用竹子做的東西呢？於是我們選出照片1這個選項的答案。單句理解的第2種考題是，題目和答案都沒有文字，只有語音選項的類型。所以一定要先認真的聽題目關鍵詞，才能選出正確的答案。這裡的題目跟選項都會一口氣播完，並且連播2次。所以就像剛剛說的，你要想辦法把題目的關鍵詞聽清楚，再對照選項，你才能夠判斷哪個是比較合乎題目的條件。我們來聽聽看例題。頭下掉電，海來海去，天七七繞，有可能發生乜個事情？1. 天同2. 火燒母3. 做太妃。大家有聽出你個題目的關鍵處是乜個嗎？這個題目是在形容一種狀況，要大家猜猜看可能發生什麼事情，所以能聽懂題目中形容狀況的關鍵詞就非常重要。這裡狀況是電袂海，天袂熱。抓到關鍵詞後，我們再來聽所有的選項。選項有天同、火燒母、做太妃。所以根據題目的關鍵詞，我們對照出來的答案就是1天同。